有一只小毛驴，我从来也不吃。小七，我们要去干嘛？找工作呀！你那么难养，不工作怎么行？不难养啊，我都不挑食呢。老板，给我来根烤肠。哎，人生无常，大肠包小肠。那小七，你还不赶紧找工作去上班？我可养不了你。奶龙，你在这里干嘛？人家好热，头好晕。是不是天气太热，你中暑了？中暑？什么暑？我只知道你是我的归属。快递送到。太好了，空调和西瓜可是解暑利器哦。哇哦，空调配西瓜，夏天顶呱呱。试试这个睡眠模式。好舒服。小七，你真有两把刷子，加油加油！你们两个靓仔在干嘛？我们在帮你搞卫生了，靓女。哎呀，这大胖宝宝真懂事，叫得真好，下次不要再叫了。我不干净呢。奶龙怎么了？我变小丑龙了。哇，草莓，等我一下。他刚刚对着我这里，奶龙别用手机，看我的。哇，我的小草莓都到去打打。好机会，喝了这个就会成为宇宙最傻的龙。泡泡龙，你在干嘛？加这个更好喝哦。那你给我多加点。看，有飞机。是吧？我没骗你吧？还真是啊！来，为我们的友谊干杯！奶龙，你有没有感觉要变傻子了？没有啊，跟以前一样啊。怎么感觉我有啊？如何做一只有魅力的龙？我要开始换发型，减重。对不起啊，这次假期我一定要赢。嘻嘻。8 hours later。都几点了？不是说好这一次一定要赢吗？哎呀！明天，明天一定赢。